蒲磊老师好，各位老师好，我叫雷娇娇，来自于湖北孝感。2015年6月，我毕业于湖北财税职业学院，主修商务英语专业，国际贸易方向，辅修会计。那这毕业的5年呢？我刚开始从事于外贸工作，作为一名外贸业务员，后来机缘巧合的情况下，我从事了旅游互联网行业，作为一名客服。那我有一句从初中开始的名言，只要笑一笑，没有什么事情过不了，所以我相信我的曙光也总有一天会到来。我今天在这个舞台上想求得一份客服相关的工作，或者各位老板认识觉得适合我的工作，谢谢大家。你的穿着和你的气势有些矛盾，你的脸散发着母性的光辉，但是你的穿着很卡哇伊啊。也有人跟我说，就是这个给我取了个名称叫妈妈，其实我内心也挺强大的，但是我就比较喜欢那一种小萝莉的打扮。你说谁叫你叫妈妈？哦，我的室友。室友叫你叫妈妈？对。因为我可能跟其他人不一样，我一般都会喜欢带针线包，然后一些修理的螺丝刀工具，然后就是会给他们一种母性的关怀。你会给他们缝衣服啊？对，就不管什么衣服你拿过来我都给你缝，然后偶尔还会改一下衣服，就包括你还会改衣服？对。妈妈教的吗？不是妈妈教的，因为我小时候是留守儿童，我的衣服经常会破掉，所以的话我就自己就是学了。然后的话就是从小到大衣服都是自己缝。你从小是跟爷爷奶奶长大是吧？我从小是跟亲戚，包括我弟弟他也是留守儿童。我父母呢是从我读初中开始他们回来的，其实我们真正相处的时间也只有6年，初中3年跟高中3年。虽然我跟我父母在一起时间挺少，但是我父母他能给我们的他都给了，所以我一直挺就谢谢我父母的，感谢他们，感谢他把我生得这么高，感谢他们把我生得这么壮，感谢他们把我生得还不算那么丑。那你要这么说来的话，那我得说我妈把我生得太矮了。没有啊，我觉得涂磊老师也挺高的，咱们俩身高可以挺配的。他还有一丝幽默感啊。有一句话叫做所有自立自强受尽挫折的女生心目当中其实都有一个少女梦，因为他从小以来就只能靠自己，没人宠着，所以就能理解你今天的气质和衣着为什么有反差的效果了，是吧？是的。今天我站在那个舞台上面，我想跟你们说一句，你们辛苦27年来，谢谢你们的抚养，以后我自己的路我会自己走，希望你们不要担心我，包括弟弟我会一直帮助他的。我的愿望就是希望你们健健康康快快乐乐的，就是过完下半辈子不要再为我们操心了。所以每次我只会告诉你们一些比较高兴的事，难过事不会告诉你们，因为我希望你比其他父母更快乐。新一代的这些青年们，他们更注重自身价值，他们更注重别人看他们的眼光是否包含着平等，啊，诉求中有了更多的自我的追求。我觉得像他，就是他在实现自己价值的时候，他在追求着帮助别人。其实这就是他们这一代人特别特别珍贵的这样一种精神气质。人民网就是人民网，句句都是正能量。哎，要不咱们新华社 APP 也来一段，来，习总。那我就为这个今天来应聘的这个小姑娘说两句好话吧。我觉得第一你有感恩的心，第二个呢是你积极向上，希望你今天能应聘成功。好，谢谢。那我们先来看看你的 PPT 好不好？好的。
我的旅行日记。因为我有一个标签叫旅游小达人，那从大学到现在，我一共去过差不多40个城市，从东到西，从南到北。我在云南就是2年前去了20天，你们猜20天我只花了多少钱？500块。500块就太低了。2000。他一路带着针线包，为人缝缝补补。就差不多就3000的样子。那像云南的话，像丽江、大理、西双版纳，然后昆明，这个的话大概都游了一圈。你只花了3000，男朋友花了30000。我的旅行一直是一个人的自由行，没有对象。这个是我一个人花的3000块钱。你一个人去的？对，我都是一个人去的。你是独行侠哎。对，这个就是我的个性。我比较喜欢挑战自己，我就也希望自己完美，也希望自己全能，我也希望自己有时候会像人民币一样，就别人都喜欢。所以我能想到的事情我都会去做，我坚决不留遗憾。我很渴望就是别人来认可我，他越认可我，我就越有干劲，我觉得我的未来就越来无限可能。哦，那你在职场当中想要达到的最终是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因为我以往工作都是客服，所以我对这个客户服务工作也算是挺了解的，想从资深然后就做到管理岗。你做客服做了多久？客服从2016年的年底就是做到去年。你给我们举一个例子，最刁难你的那个人你怎么解决的？我遇到第一个困难的用户是我同事给我的，因为那个用户来了很多次电话，我的同事都跟他怼起来了，跟他吵架，然后他就会把那个电话放在我这儿。我这接到之后，我就会先倾听用户的诉求。那他怎么刁难你？就是用那种粗暴的语言呐、就你在、一个女生一旦听到粗暴的语言，内心的感觉是什么？我们的产品不够好，都是。你不会觉得自己受到了伤害？不会。你会觉得产品？不会，我就觉得是我们的产品不够好。这个用户提的就是这个问题挺对的，而且都是公司的错，不会是我的错。什么？不是公司？你稍等，你再说一遍，都是公司的错，都是产品的错，跟我没啥关系。对，我是心里这么想的，但我不会跟用户这么说。你当然不能说，你说了还得了？对啊，这个也是自我安慰的方法，因为我们每天都会有用户用各种污秽的语言威胁，然后就是会找的，会跟我们讲，如果没有这样的心态的话，你是很难在客服行业扎根好几年的。它是一种安慰方法。我们的产品，包括我们这个人，就是本来就带有 bug 的。如果用户就是每提出一个问题，我们去分析一下，去改一下，我们的产品不是越做越好吗？这样的用户他就会越来越喜欢。那我们的公司做好了，那我们的价值也提升了，那公司的话也还会给我们涨薪呢。母性是多么好啊，把每个客户当成调皮的孩子啊，反正你妈的不是我，跟我啥关系？你要求薪资多少啊？我希望的基本薪资是8K，然后希望的地点是在深圳。只做客服吗？别的考虑吗？考虑。为什么一定在深圳？因为我对深圳的话是有一种情结的。因为小时候我的亲戚就告诉我，你长大了一定要去深圳工作，深圳是一个很年轻的城市，它可以让你散发光芒，然后的话你长大了也可以在那边去实现自己的梦想。喜欢是吧？对，确实只在深圳，别的一概不考虑。这么坚定？坚定。第一轮选择去过，只在深圳啊。好，那就还有3盏灯。来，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我有才。我觉得你站在台上应该立了一个人设，就是特别独立，知道自己要什么。但其实我反而觉得，我不知道你知不知道自己要什么。就是你现在找的工作是客服，然后你做了3年客服，应该也算挺长的了吧？但是你所有的客服的工作都很短，非常非常的短，然后你就又换了，然后各种各样的原因，然后你现在还是要去找一个客服的工作。我看你写的宣言写，我要做伟大的事情。对，所以我觉得你刚才立的所有的人设，在我看来是你想的。
其实您说的也对，因为我是曾经我主要做的都是客服，所以我觉得我现在的话也只会做客服。我反倒是还蛮挺一下娇娇的，因为我觉得你身上有几个点是值得拿出来说到的。第一个点呢，我觉得你能去腾讯包括去金山，这都是很大的公司，我觉得你还是有能力进到这公司去的，对吧？这值得认可。我并不认为说一个姑娘找了一份客服再找一份客服再找一份客服有什么不对，那我做了很多年猎头，我再跳槽的时候我还是做猎头啊。在你这个人生的阶段迷茫很正常，也不要被别人说哎呀你这客服好像没有前途，不是那样的，客服也有做得很高管的时候，也有很重要的。佳佳，我其实是这个意思，我的想法是，如果你不是真心喜欢这个事儿，咱们可以不做，你可以去选择一个你更想做的事情。我只是从你的简历中觉得你可能在做这份工作是因为你只会做这份工作，你可以去真的做你喜欢做的事情，不要催眠自己。佳佳，我想帮你一下，对，我觉得是这样子的，就是第一个，我觉得你非常适合做客服。第二件事，我觉得我也很理解你刚才给大家呈现出来，因为客服的压力是无从释放的，所以只能可能在他所有的压力需要自己一个人面对释放。第三件事情来讲，我觉得我想帮你一下，目前在场的公司深圳的，我不知道有哪家公司，只有可能只有精灵树是深圳的，不是只有深圳可以实现你的梦想，并且现在客服对于电商直播电商来讲非常重要，并且它的升值空间非常高，比之前更明确。你接受别的地点吗？我是不会接受别的地点。其实你是尝试的想一想，他的所有的经历，曾经在他的生活当中，他认为自己有很多缺口，他要去填补。包括朱涛说，其实你并不知道自己要什么，的确如此。他之所以不断的在变动，在变动，其实一直都是在寻找真正的自己，他不知道自己是谁。像这样的类型的孩子，他的情节会非常重。可是不明白。就我觉得这个其实对很多人是一个，比如尤其做客服工作，说实话你一天基本上90%的时间都是在办公室里面待着，其实你跟这个城市是没有真正的时间去交流和有嫁接的。马瑞，你知道你不明白和他怎么样认为是两件事情。对，但是我是觉得我需要给到一些更多的年轻人一个题，不能因为亲戚的一句话说深圳可以帮你实现梦想，所以他就认为只有深圳能帮他实现梦想。马瑞，我是同意。马瑞，这个和他性格有关系，他是一个曾经在自己世界里的这样的一个。其实这样啊，马瑞，我同意你的观点，但是呢，面对这样一个姑娘，我们不能用语言来说服她，你一会儿用别的方法来说服。娇娇，其实你前面客服这段简历，我在我看来是没有太大问题的，因为客服本身就是一个流动性还比较大，所以我关注的是你本身是不是适合客服，因为在你身上有很多矛盾的点，对吧？比方说你一开始就跟涂老师提到，你是希望别人认可的，但说实话，客服最容易受到的是不被认可。你真的想在客户道路上走更远吗？其实我对客服的职业规划最多能规划到3到5年，因为对我来说30多岁40多岁50多岁做客服的话还是挺悲哀的。但是 不悲哀，客服很好。其实我们做企业的，我个人是这样的，我自己开始创业的时候，我在知乎上的第一个号我自己写的就是首席客服，我觉得每一个 CEO 都是首席客服，所以客服一点不低微，而且可以做到非常好，而且也不受年龄限制，这一点我觉得你可以稍微不用太介意这个事儿。但是我还是关心你，比方说你3到5年以后你想往哪个方向发展。因为我对其他的职业也没有太多的了解，我近期的话只能看到3到5年的规划，就是从事客服也是根据我过去的经验来总结的。行吧，第二轮选择徐火磊，还有两盏灯，谈钱不伤感情。我这边提供的是一个客服加优化师的岗位，那我给到你8000，就是因为看到你在客服方面是有经验，并且你也愿意学习，但是我的岗位是在北京。我这边是客服岗，底薪是3500，工作地点在深圳。3500、8000，明显这里是不符合你的预期的，你要跟他谈价格吗？我想问一下，这边的话为什么给我底薪是3500加？为什么？据我的感觉来说，你的深度沟通的这个
情感链接的这个能力会弱一些。要那么深度，他有3年客服经验，你给他3500，吴胜。而且我觉得啊，这个我要替娇娇说一下，吴胜，因为他过去的工作就是浅接触的客服，你不可能让他不是那种销售型的客服。有的时候客服更多的是一种态度，给客户一种我帮你解决问题的态度。吴胜，你说的不管对还是不对，但是我们今天站到这个位置上，就是应该是对他的认可。你如果不认可，干嘛留呢？我认可了，他认可了，他3500嘛。这也是我的态度，就我觉得你值这个钱，并且也很建议你能尝试更多机会。好，考虑10秒，做出你最后的选择。精灵树家居和抖威数据，你的选择是？谢谢，再见。娇娇，你现在有意识到一个问题吗？你想去的城市给你开了3500，你最不想去的城市给你开了你想要的薪酬。我知道鱼和熊掌不可兼得，但是我有自己的坚守。其实我今天来，我是以输的心态来的，但是我现在站在这个舞台上，我战胜了自己内心的恐惧，我就赢了。那个娇娇啊，你真正做到了客服的精髓啊。客服不是客户服务，而是真正的去克服情绪，克服困难，克服自己。祝你未来一定会得得这个鱼和熊掌。对，而且我也觉得娇娇你在深圳一定能找到一个满意的岗位。为什么？因为今天我们舞台上只有一家深圳企业，因为你过往经历都是在比较大的公司做客服，可我们台上在深圳企业可能未必是你最好的选择，所以我相信你在深圳一定能实现你的梦想，加油。谢谢杨老师，谢谢各位老师，谢谢涂磊老师。不谢不谢不谢。